到陈寿莲花市。Hello， 欢迎又来到我们的频道。我们今天呢要带大家去马来西亚的吉隆坡的陈寿莲鲜花批发花卉。Let's go， 带大家去看一看，走，走。这里的人呢，一边来买花，这里呢可以拍照打卡。这个花好特别，第一次见到咁特别噶，香唔香啊？好美啊，系嘛？哇，但系好特别喎、哦！这里的兰花好多品种啊，有些品种蛮有名的，是出名兰花。